要更換碳粉，首先打開機身前蓋，拉動藍色拉桿，推出耗盡嘅碳粉盒，移除碳粉盒並於包封後回收。取出並輕拍碳粉盒，鬆動啲碳粉。安裝時留意箭嘴嘅方向，推入喺對應碳粉槽位置，拉桿會自行鎖上。更換廢粉盒嘅時候，先按壓廢粉盒上嘅半透明鎖片，移除廢粉盒，關閉上蓋，以防止廢粉灑出，然後再做回收處理。取出新廢粉盒並打開上蓋，將新廢粉盒推入廢粉槽，並將上蓋扣入凹位。左面嘅備用槽用作存放新嘅廢粉盒，已使用嘅廢粉盒切記唔好放喺呢度。最後關上前蓋，完成更換。